边是我最近最爱用的自拍不求人3件套，真的超爆好用的，出门带这一组就够了。先说这支三脚架，真的超万用，像室内最难拍的浴室，有挂钩可以固定，自己拍也不尴尬，画面还很稳。平常旅行露营、开箱拍摄也都靠它，铝合金伸缩感很稳，不会晃，搭配蓝牙遥控器，走到哪都能拍，超方便。而且手机夹是2合1设计，不管什么尺寸的手机都能用。我拍美食、桌拍一定会用的手机架，可以变多种角度跟高度，磁吸设计加补光灯也很稳。重点是收起来还能直接挂在包包上。最后是这颗补光灯，环形柔光、冷光暖光都可以调，拍脸、拍食物都很好看。还有广角镜子，随时补妆超方便，收起来大概像一个粉饼大小。现在我外出工作，超轻便。年前优惠3套组只要。购买链接我放在内文哦。